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乐，我是阿丹。现在是早上六点，然后今天七点有一个环大台北的活动，然后我们是比他们提早一个小时出发。那我们现在在木栅动物园前面一点点这边集合，等我们的队友来。然后我们这次去环大台北，它的活动的路线它有两个，它是有八十几公里跟一百多公里。然后因为我们没有报名，所以我们就提早一小时来这边骑。他们如果很快的话，马上就超越我们了。好，那我们这次骑的是一百多公里的，然后我们就试试看其他淡水。然后我觉得参加活动很好玩的是，你在车上就会看到很多的车友骑过去，超好玩。是一个人被丢在后面的样子。现在是7:03，平西区这边最高的公车站牌了。没有，像刚说，我昨天跟他说帮我们配速，结果他就配什么速？他帮摩托车配速啊。Ready， 还好吗？还好，我们现在在 Seven 这里，现在几点？7:30哦。7:30，然后我猜那个第一集团的，等一下就会经过我们这里看。这里比较顺路啊，快哦！你要补水吗？我有水啊。他们很快，我很慢，我骑得很累。比赛的人也都来了，对啊，比赛的人。刚刚已经看到第一集团冲过去了，哇，这好多人哦！最干的才是第一集团哦，我一直以为超过我们那些杀气腾腾的人是第一集团。好可怕，吓死人！我们还是偷跑的人。没有一个办法，他们7:08，他们7:08。不好意思，我们6:30吧。人家是选手哎，好玩的。我穿另外一层裤子在里面啊。哇，好脏哦。我来看他的表情是好看还是不好看的。我们来看你等一下的表现。我觉得比细子好。他之前就试过了、滑雪的时候用吃这个酸酸，还不错哎、酸酸甜甜的。就比较没有一个怪。9:30，不知道这是哪一个 Seven， 好热又好累哦。你刚喝什么？
那风景超美的。嗯，但都没有时间停下来慢慢欣赏啊。那边的风有够大，而且我也没得拍。那边的风有够大，都很激动，就连跟着都累哈。万里的停车场，好漂亮啊！这样云上超漂亮的，嗯，对啊。要不是这么晒的话，可以慢慢骑啊，拍照。这样就可以拍照了，好漂亮哦！赶路的人先离开。哇，现在11:22了，超热的，超级热。我们现在到了金山，等下到前面有 Seven 可以休息。好累，好累哦！现在到那个金山，现在11:26，正中午了。对，怎么办？好热，好晒哦。然后到金山就天台下来那个7:00，所以大概剩下30啊。还有坡啦，过了那个北海岸的海水浴场之后，那边就有个坡。现在看到一点点坡就不，我只要一踩坡我就累。现在水很贵哦。我说在这有珍贵的时刻，给你一朵翅膀，给我一对翅膀，可以给我一对新的脚。哇，我比较想要新的脚，翅膀不用了，谢谢。为何会如此的累？我们骑了几个小时，脚如此的脏。我们骑了几个小时了，队长？哎，应该六小时了。超过六小时，五个半了。都已经挤得太累了，然后就还五个半。12:26，哇，骑好久哦，好累又好热哦，超级热的哎，正中午在骑车，我们现在到了我们上次吃牛排的那边了，哦，对，然后再也就没有上坡了吧，希望如此。到喽。嗨，去逛逛吧。骑了6.5小时，超久的，真的超久，而且超热的。哦，好热啊，后段真的心动哎。觉得怎么样？累累累累，好热啊，辛苦啦。休息了一下，复活了一点。那我们去吃东西吧。这一次呢，没有拍到什么画面。对，因为这次一直对，然后这次一直在骑，骑了第一次骑160K 这么久哎。这样。然后还遇到同事。好，那我们影片就到这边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哦，拜拜。可以啦。